承诺，懂得迁就我，人潮再多疑，携手过太多。谢谢，加油。来来来，大家来一下。今天啊，我们大家都表现特别不错，继续保持。我们还有三场，善始善终，一起加油，不准泄气啊！晚上我请大家吃夜宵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来来来，继续工作吧。你越来越胖了，恭喜。谢谢。花真香，谢谢你的花。谁听过分手的歌，许下过的承诺，懂得迁就我，人潮再多疑，携手过太多，谁想的故事结果却走散了你我，曾经清楚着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啊，莫强求。下半场还没开始，就给下了定论，太早了点吧。是豆一直在找你。我们重新开始吧。这杯酒呢，祝我们又一次重逢。来，来，一鸣，梦妮她答应你了吗？这是我们两个的秘密。你别胡说，你现在可是大明星，这可是公共场合。再说我现在也有男朋友了。你有男朋友了？叫什么名字？小贝。毛巾被还是棉被啊？刘一鸣，你又开始胡闹了。是贝壳的贝，是写歌的，挺有才华的，也是海州人。那，你见过那小贝吗？见过，我男朋友怎么可能没见过呢？是不是你戏里作曲的那个？对，就是他。开动吧，咱们边吃边聊。来，二哥。是啊，一鸣。这样我还没比齐呢。怎么了，晴天？化妆用品没补齐呢。这点小事你都搞不定啊？明儿就要开机了，你告诉我东西还没有准备好。上聚美订吧，今天下单，明天就可以收到。好。
有那么快？你没听说过吗？聚美优品就是你们男人的天敌。当女人有困难的时候，第一时间出现的不一定是男人，但是聚美优品呢，一定会出现在女人最需要的时刻。选的不好的可以当场就退掉。行，别磨牙了，赶紧去定吧啊。行。这个地方，我觉得我们可能要出一次外勤。行。来了。你干嘛呢？一天都不见人影。你怎么把脸喝得那么红啊？我今天开了一天的会，现在脑袋一个有两个大。桌子上有通告，你帮我看一下行吗？我见到了一个朋友。谁呀？一个三年都没有见过一面的朋友。他考上了我们学校，是导演系。他一点都没变，和以前一样。不过他现在有男朋友了。既然有男朋友了，你还说什么呀？有男朋友怎么？我林玉明这么多年的努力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我就是想把我曾经失去的东西全都收回来。只要梦妮她一天没见，我就不会放弃。什么？你真把我当妈了？我凭什么要听你说这些？你凭什么在这儿告诉我你跟他的事儿？好，你既然说你要把失去的一切都找回来，是吧？那我要你做一个选择。要么继续追逐你的梦妮，永远离开何家吧。就当我这些年我瞎了眼。要么跟我一起接受何家吧，永远都不见梦妮。你选吧。这不是选择题。我现在要你的答案。